兄弟们，今天咱们不聊别的，就聊豪华 SUV 的豪华陷阱，你敢信吗？有些百万级的豪华 SUV， 你可能刚开到10万公里，维修账单就已经超过2.5万美元了。这哪是养车，这简直是养祖宗，花钱如流水，但凡事都有例外。你再看榜单上的另一位优等生，轻松跑个30万公里都家常便饭，只要做常规保养，啥毛病没有。看到这儿，你还觉得贵就是好吗？今天咱们就来曝光这3款行走的钱包粉碎机，看看他们是如何把车主的钱包掏空的。Hello， 各位老司机，今天咱们不聊神车，来聊个雷。在咱们今天盘点的最不值得买豪华 SUV 排行榜上，季军已经产生了，它就是玛莎拉蒂 Levante。你先别急着反驳我，说它雷不是因为它长得丑，恰恰相反，这意大利大美人往那一杵，颜值声浪双在线，简直就是个行走的荷尔蒙，分分钟让你把持不住，钱包蠢蠢欲动。But 朋友们，这玩意儿就是个典型的红颜祸水，一个诱人的陷阱。听着那声源自法拉利的 V8 声浪，是不是感觉自己瞬间化身意大利教父？别美得太早，这声浪就是海妖碎人的歌声，专门引诱你心甘情愿的把钱往火坑里填。为啥这么说？咱来算算账。这玩意儿开个5年，价值就能给你干掉将近 65%， 这保值率简直比你手里的股票跌得还快。关键是真正的痛苦是在4年保修期一过才正式开始。你想想，一个最简单的电子模块坏了，好家伙，2500美元，差不多17000人民币就没了。更狠的是那个空气悬架，这玩意儿几乎是所有 Levante 车主的通病，一旦坏了，修一次没个4000美元，将近3万人民币下不来。你花大价钱买了个玛莎拉蒂，这个金字招牌，结果打开一看，里子用的可能是百货商店的线和老款克莱斯勒的零件，这感觉就像买了个爱马仕包，结果发现是地摊上同款用劣质线缝的，能不堵心吗？不信你去各大车主论坛瞅瞅，满屏都是血泪史，全是几千美刀又没了的帖子。很多问题看着就是些鸡毛蒜皮的小毛病，但维修账单能给你吓出冷汗。所以今天就想问问各位 Levante 车主们，别藏着掖着了，在评论区分享一下，你收到过最离谱的一张维修账单到底是多少？让大家伙也开开眼。最差第2名是路虎揽胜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今天咱们不聊好的，专聊疼的。如果说汽车圈里有一个品牌，既能让男人疯狂，又能让车主钱包疯狂，那路虎揽胜必须拥有姓名。它号称公路上的女王，是无数人梦寐以求的终极身份象征。开上它的第一天，你就是全村最靓的仔，感觉自己的人生已经达到了巅峰。但朋友，现实会给你一记响亮的耳光。这女王的脾气可大得很。JD Power 的可靠性排名，路虎常年稳坐倒数前3的宝座，基本是钉子户了。咱们算笔账，一台揽胜开个5年，直接腰斩开满10年，光贬值和维修砸进去的钱，轻松超过18万美元。这哪是买台车，这是给女王交贡品啊！为啥这么惨？根源就俩字儿：复杂。那套让你开起来如履平地的空气悬架，压缩机就是个故障家常便饭，坏了修一次少说2000块。还有那颗 V8 大心脏，听着是声浪动人，但搞不好哪天就给你来个心脏罢工。修车费 1.5 万到 2.5 万美元起步，够你买台不错的家用车了。修车圈里有句名言，想买揽胜，行，先准备2台钱，一台开，一台等修。这话虽然有点夸张，但道出了无数揽胜车主的血泪史。你到网上搜搜 Reddit 论坛上修车师傅们聊揽胜维修频率的帖子，比新车评测还火。所以今天就想问问各位揽胜车主，你们是真勇士，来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爱车是哪一年的。空气悬挂系统到底在路上给你抛锚过多少次？让咱们这些云修车的也开开眼，感受一下女王大人的魅力。家人们，今天咱们要聊一个有点扎心的话题。要说豪华 SUV 里哪个品牌开出去最有面子，那奔驰 GLE 肯定能排上号，气场2.8米，谁看了不夸一句老板大气？但是如果我告诉你，它同时也是最不适合长期持有的豪华 SUV， 你信吗？没错，说的就是它，大名鼎鼎的奔驰 GLE。你先别急着反驳，听我给你唠唠，为啥它会有这么个黑名声？核心就一个字：娇气。这车身上的电子系统那叫一个多，简直是个移动的科技馆。但问题也来了，这些东西你稍微伺候不到位，就容易出幺蛾子。咱们先划重点，车主们吐槽的重灾区都有啥？1. 空调罢工，大夏天空调突然给你灵魂出窍，这酸爽谁懂？2. 中控黑屏，你开着导航听着歌，屏幕突然黑了，跟进了黑洞似的，车机直接变板砖。3.
最吓人的来了，有车主反馈，车开着开着突然熄火了。兄弟们，这可是在高速上啊，想想都后怕。我知道很多人会说奔驰内饰豪华，坐着舒服，这都是事实。但这些电子玩意儿一旦过了保修期，那就是你的噩梦开始了。你可能就想，不就坏个小零件吗？可这车上的小零件动不动就是个传感器，修一下少说几百美元，搞不好上千刀就没了。这些不是偶尔一两次的小插曲，而是很多车主都遇到的家常便饭。你想想，这哪是买车，这分明是开了个付费盲盒，不知道哪天就给你炸出一个大惊喜，长期持有完全是在赌概率啊！说真的，奔驰的颜值和豪华感确实是它的核心竞争力，但在可靠性这块，它跟那些日系、美系的对手比，真的差了不止一截。所以，如果你是打算买一台车安稳的开个5、6年，甚至更久，那 GRE 我劝你三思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就先聊到这儿。在继续往下看之前，想拜托各位车友们给我这个小忙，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点帮助，或者让你避开了一个大坑，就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呗。说实话，现在超过98%的朋友看完视频就走人了，根本不会点关注，这对咱一个小小的频道来说真的太重要了。你的关注是我继续做下去的最大动力，怎么，是不是已经帮我点了？太感谢了，你就是我最靓的仔。好了，感谢大家，咱们接着往下说。兄弟们，咱今天聊点实在的。说到豪华 SUV， 宝马 X5 绝对是绕不开的狠角色。但你知道吗？在这堆顶流里，我最推荐的其实是宝马 X5 xDrive 40i。它凭什么能在豪华 SUV 里杀出一条血路，稳坐前4？答案就俩字儿：值得。这车最牛的地方在哪？它告诉你一个真理：面子和里子可以兼得。你能拥有最前沿的科技和最炸裂的驾驶快感，同时还不用像一些电子玩具那样担心3、5年后就问题缠身。但前提是你得听我一句劝，选对发动机比选对颜色还重要。这就有请今天的绝对主角 B58 直列6缸涡轮增压发动机。这可不是我瞎吹，这玩意儿在车迷圈里那可是公认的神机。德国工程师的巅峰之作，现代发动机里最坚挺、最皮实的6缸战神之一。它跟那个同样以耐用闻名的 ZF8AT 变速箱简直是天作之合，黄金动力总成，默契得像老夫老妻。记住这个 B58， 它就是车圈里的硬通货，也是懂行人的暗号。听到这儿，肯定有人问 V8 不香吗？兄弟，听我一句劝，咱普通玩家就别碰 V8 了。那玩意儿是声浪好听，但它就像个吞金巨兽，以后的维修保养费能让你怀疑人生。要性能 B58 给的足足的，要省钱它还是那个靠谱小伙。所以一台拥有豪华座舱、无敌驾驶感，再加上 B58 这颗不坏金刚心的 X5， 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哪怕跑个24万公里，只要按时保养，它依然能给你忠实的陪伴。更绝的是5年之后，这台车还能给你守住50%的价值，这在同级别里保值率能打的没几个。我就想问问所有开 B58 X5 的车主们，你们的爱车现在跑了多少公里了？这些年你干过最大的一次维修是啥？评论区亮出你的战绩，用事实告诉那些键盘侠，什么叫纯粹驾驶，可靠到底。在豪华 SUV 这个神仙打架的圈子里，总有一些老实人，他们可能不会给你带来肾上腺素飙升的快感，但绝对能让你用车10年，省心省力还省钱。我要说的就是这位常年稳坐可靠性宝座的优等生，讴歌 MDX 力压群雄，位列前3。他这台看家本领就是 SHAWD 超级操控全轮驱动系统。说白了，这玩意儿开起来就跟装了脑子一样聪明。过弯、雨雪、湿滑路面，那叫一个稳，给你满满的安全感。你别看它挂着豪华 SUV 的牌子，骨子里却是一款为精明人打造的高端工具。讴歌那帮工程师简直就是处女座附体，把每一个细节都抠到了极致，开起来就是一台精密的机器。最关键的是啥？它真的不会让你失望。为啥敢这么说？咱们看数据说话。这台车的心脏是本田传祺的 G 系列 3.5 升 V6 发动机，这可是久经考验的老炮发动机。根据权威机构 iCars 的研究， MDX 跑到25万英里约40万公里的概率高达91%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就是你把这车交给你儿子开，他大概率还能喘气，而且他还是同级别里公认的省钱小能手。10年的平均维护成本才$571一年，比大多数同级车型都低。开豪华车不用天天提心吊胆的往 4S 店跑，这感觉谁用谁知道。所以你看，讴歌 MDX 就像本田工程师把一身功夫都用在打造豪华车上的产物。它可能少了些德系车的激情澎湃，但多了几分日系工程师的完美主义。它给你的是一种躺平式的用车体验，功能强大，质感高级，关键是后期维修保养还便宜。无论是接送娃上下学，还是全家老小来一场说走就走的长途旅行， MDX 都能轻松 hold 住。它不仅是家庭的好伙伴，更是时间的考验者。终极问题来了，
当讴歌 MDX 遇上老对手雷克萨斯 RX， 这两位可靠性王者正面 PK。如果一辆车要陪你跑到25万英里，你会把家交给谁 ？MDX 还是 RX？ 评论区聊聊你的答案，咱来一场神仙打架。嘿，各位老铁，今天咱聊点实在的。说到保时捷，是不是脑子里只有911或者那些顶配的 Turbo GTS， 感觉钱包瞬间就不太够了？但今天这个第二名绝对是个惊喜，它就是保时捷 Cayenne， 搭载着那台最亲民的基础版 V6 发动机。听好了，这才是让你能真正拥有的保时捷，而不是供着的保时捷。你完全不用去纠结那些又复杂又性能炸裂的 Turbo 和 GTS， 光是看着那个标志，你心里就明白，我开的是保时捷，它的操控那是一流的德味，底盘稳过弯有感觉，还有那堪称恐怖的制造品质，10年开下来，车况依然跟新的一样。内饰用料高级，压根儿不会过时。很多人怕保时捷，就是因为听说养不起。但这台 Cayenne 的小心思就藏在这个基础版里，它用的是一台 3.0T 的 V6 发动机，虽然来自亲兄弟大众，但你可别小看它。这套动力总成已经在全球几百万辆车上跑得明明白白，可靠性是顶级的。它就是一台能跟你长久相伴的良心发动机。简单说，你大概只花了10%的价钱，就能享受到保时捷90%的核心体验，还完美避开了后期那些头疼的维护烦恼。对了，想让它陪你更久，选车的时候记得避开那个选装的空气悬架，这可是老司机的隐藏菜单。说到底，这才是真正懂车的人的选择，不是买不起贵的，而是选最聪明的。他们只想纯粹的驾驶自己的梦想之车，而不是为了养车而累垮自己。所以问题来了，这台入门级的 Cayenne 还是真正的保时捷吗？或者说它是不是所有保时捷里最值的那一个？评论区里等你来聊。如果要在豪华 SUV 里选一个老伙计，一个能陪你从青丝到白发绝对靠谱的，那我第一个想到的必须是雷克萨斯 G。X460 您可千万别把它当成一辆普通的豪华 SUV， 它更像一件工业级的艺术品。硬朗的骨架外面包裹着最柔软的真皮，这车我敢说它就是你人生中最后一辆车。为啥这么说？因为它根儿里就带着一股子硬汉气质。你看它的底盘采用的是非承载式车身，说白了就是跟那些硬派越野皮卡用的一个结构。它甚至和丰田那个传说中开不坏的4Runner 是亲兄弟，您说这底子能差吗？再加上那台4.6升的 V8 心脏，这可是被无数车友誉为地表最可靠 V8 之一的存在。有数据说啊，雷克萨斯 GX 跑到25万英里还能健在的概率，在所有豪华 SUV 里都是最高的。简单说，这车压根儿不懂贬值俩字儿是个啥，更不认识那个烦人的发动机故障灯。它的舒适区就是20万公里的漫长里程，设计之初就是为了征服地球上最恶劣的环境。所以啊，您开着它，甭管是日常通勤还是周末去撒野，那感觉都跟度假一样安心。当然了，咱们也得客观。这车您要是追求最前沿的科技，大屏幕啥的，可能会觉得它有点复古，油耗嘛也确实不低。但反过来想，为了这份能让你踏踏实实的安心，这点代价我觉得完全值得。所以啊，选车这事儿得想清楚，别被那些光鲜亮丽的牌子晃了眼，比如玛莎拉蒂 Levante、路虎揽胜、奔驰 Gallo 这些。当然，像宝马 X5 X-Drive 40i、讴歌 MDX 或者入门的保时捷 Cayenne 也都是好车。但如果您要的是一种买了就不用担心的长期回报，那雷克萨斯 GX 绝对是那个最坚不可摧的选择。记住，豪华不该是负担，它更应该是一种踏实的陪伴。怎么样？今天这视频对你有启发吗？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咱们下期再见。